喺2026年7月16號，數百名法輪功學員喺雪梨馬丁廣場集會，紀念震驚中外嘅1999年720事件27週年。喺現場嘅法輪功學員連功打坐，徵簽發傳單，呼籲澳洲民眾、社會精英、政府給予人道主義支持。喺現場，法輪功學員拉起嘅橫幅上寫住譴責中共恐嚇威脅，制止中共跨國鎮壓。現場有人權活動家、政府黨派官員、黨派參選候選人、關注香港人權活動組織代表、新疆維吾爾族人權代表參加咗會議並發言。今年嘅主題係抵制中共跨境迫害法輪功。自1999年7月20號，中共政權發動全面性嘅鎮壓以嚟，720呢一日就成為人類當代人權史上最沉重嘅轉折點。面對長達27年集國家機器嘅暴力、酷刑同謊言嘅污衊，法輪功修煉者始終秉持真善忍嘅修煉信念。呢一場跨越世紀嘅抗爭，不僅係一場歷史見證，更係一場黑暗同光明、善與惡嘅深刻較量。下面我哋嚟睇一下嚟自雪梨集會現場嘅報道。著名法學教授袁洪兵喺現場發言並接受採訪。好，今天的這個集會呢，就是紀念這個法輪功學員迫害27年。那您對中共對法輪功和這迫害持續27年的這樣的一個人權災難有什麼看法呢？就是中共暴政27年前開始的這個對法輪功的學員的迫害啊，可以說是慘絕人寰呐。我剛才講了它的慘烈程度絲毫不亞於當年納粹德國對猶太人的大屠殺。所以我說對法輪功的迫害，它深深地傷害着人類的正義和良知。中共對法輪功的這長達27年的迫害是21世紀最慘痛的人權災難之一。我想國際社會對此應該有更加清晰的認識，因為法輪功學員所遭受的苦難並不僅僅屬於法輪功學員這一個團體。中共暴政對法輪功學員的迫害，它實際上是對整個人類的言論自由、信仰自由、思想自由的高貴原則的一個徹底否定。这个中共把这个跨國鎮壓呢輸出到了澳洲，您認為當地的民眾和政府應該怎麼做？中共的這個總體的戰略呢，就是共產極權主義全球擴張嘛。對於澳洲而言，我在20多年前就已經講過，中共暴政的對澳洲這個基本戰略，就是要把澳洲呢變成它的政治、經濟和文化的殖民地，而中共呢就是通過這個統戰滲透來實現它的這個戰略陰謀，而且這個戰略陰謀到今天為止仍然是進行式。所以對此呢，我希望我們澳大利亞的政治家們和普通的公民都要明確的認知，中共暴政它不僅僅迫害的不僅僅是法輪功，它是對整個國際社會的一個嚴峻的威脅。1999年7月20號，中共江澤民集團動用全部國家資源，對上億名信仰真善忍嘅法輪功學員展開殘酷嘅迫害。喺呢一夜之間，無數家庭破碎，社會被謊言同恐怖壟斷，宛如烏雲蔽日。法輪功喺中國被禁，民眾被禁止公開練習法輪功，發送法輪功資料，禁止為法輪功向政府提出申訴。公安部門幾日內收繳同摧毀咗150萬冊法輪功書籍、錄像帶同光盤，關閉咗中國大陸所有法輪功相關嘅網站。數以萬計嘅法輪功修煉者受到各種嘅嚴酷嘅迫害。有觀察家統計，目前至少仲有幾十萬乃至幾百萬嘅法輪功學員，因為拒絕放棄信仰而被關押喺勞教所、監獄或其他拘留地點。曾經遭關押嘅法輪功學員話，法輪功學員喺勞教所總係受到最長刑期、最差嘅待遇。
中國法輪功修煉者唐汝文親身講述咗自己喺中國遭受嘅迫害。唐汝文嘅姐姐係澳洲公民，喺20幾年前，澳洲政府同澳洲法輪大法學會就開始組織營救澳洲公民喺中國嘅親屬。由於修煉法輪功遭受迫害嘅家庭成員，唐汝文就係其中嘅一名。經過多年嘅努力，唐汝文終於到達咗澳洲自由嘅土地上。謝謝你接受我們的採訪。那麼呢，你現在呢到達了澳大利亞。剛才我聽了你講演了，呼吸到了自由的空氣，到了一個自由的社會。那麼現在呢，中共政府呢，他把這種迫害呢輸出到澳洲，輸入到歐洲啊，輸入到美國。對此呢，你有什麼想法？如果從很老百姓的角度來講，都可以明白的，就是要讓老百姓有選擇的自由。不管他選擇修煉法輪大法，或者他喜歡怎樣度過他的一生，只要不傷害社會，不傷害別人，我覺得作為掌握政權的人是不應該去干涉，甚至到像對我們法輪大法弟子這樣長達27年抓我們，把我們關進監獄，酷刑折磨。我們在澳大利亞去揭露共產黨政權的這種迫害，不是說我們不愛中國，正是因為我很愛中國，我很愛我的中國父老鄉親，才在這裡自由的平台上去讓澳洲人民，讓澳洲的政府知道去要抵制這種對人權最基本人權的侵害，對百姓福祉的剝奪。那我們在這裡講話，不是不愛國，而是我們很愛國。在這裡，中國的老百姓慢慢的也會聽到，我們也會知道，共產黨解體那一天，接下來我們的華夏兒女怎麼樣去建設我們的國家，一定要讓百姓有選擇的自由，尊敬百姓向善修煉的自由，這是我今天感受很強烈的。我在我剛才的演講裡面，我講了感謝在澳洲的法輪大法弟子，感謝澳洲善良的人民支持我們，也感謝澳洲政府給了我人道主義的簽證來澳洲。我只是沒有時間講而已，其實我也很感謝在中華大地上，在共產黨統治下受了幾十年苦的我的父老鄉親們，1萬的法輪功弟子，我們在支撐着中國社會，讓中國社會發展到今天。沒有共產黨，我們中國人民的生活早就更好，更想不但能吃飽，還享有心靈向善的自由，還享有通過打坐修煉讓身體健康的自由，不用把我們的生命都依賴在醫院吃藥，而是能夠通過我們的打坐修煉向善，讓我們身體能夠得到自然的成長、修復、純潔。感謝我的中國同胞，不管是在國內還是國外，希望你們，特別在現在的那麼多的災難中，希望你們還沒有三退的，趕緊去三退網站退出曾經加入的共青團、少先隊、共產黨組織。
我们不是要做给人看，做给老天爷看，知道我们中华儿女现在开始向善，找回我们选择的自由，中国会变得很美好，我们一起努力。謝謝。據人權律師大衛麥塔斯同埋加拿大前亞太事務國務卿大衛喬高嘅調查指出，中國大陸2000年至2005年嘅5年之內，至少有42000例左右嘅器官移植來源不明，並且依相關參與器官移植手術嘅醫師證詞得出嘅結論，呢啲器官大部分嚟自法輪功學院。而且直至今日，呢一類活摘器官嘅行為仍然持續住。2022年10月，中共黨魁習近平喺一場高級別秘密會議上，指示中共中央政法委協調國安部、公安部、外交部同統戰部，制定並實施一項國際範圍內針對法輪功嘅新嘅策略。打擊法輪功已被中共明確列為係所謂政治安全嘅核心任務，並延伸為喺海外嘅跨國鎮壓。過去2年嚟，中共喺美國針對法輪功同神韻藝術團嘅跨國鎮壓行動急劇升級。標誌性事件係紐約時報對法輪功同神韻嘅攻擊性報導，以及某啲人對神韻藝術團嘅訴訟案。2025年2月20號，神韻藝術團喺華盛頓 DC 肯尼迪藝術中心嘅首場演出遭遇炸彈威脅，震動華盛頓各界。總部位於紐約嘅法輪大法信息中心一直喺度追蹤中共對法輪功嘅迫害行動。據該中心統計，自2024年3月以嚟，相關人士同機構已收到130幾封針對神韻嘅死亡同炸彈威脅郵件。該中心仲表示，另有幾十封暴力威脅郵件針對支持法輪功嘅美國官員同機構。近幾年嚟，中共嘅跨境迫害亦延伸到咗澳洲。2025年11月，雪梨曾發生2起炸彈威脅事件，目的係干預一場揭露中共喺中國對法輪功學院進行器官摘取嘅紀錄片嘅放映活動。今年1月2號，中共駐雪梨同墨爾本總領事館曾經發表聲明，要求澳洲人唔好觀看神韻演出。喺神韻澳洲巡迴演出喺今年2月25號開始前夕，當地嘅演出主辦方收到咗若干中文郵件，要求取消演出，否則將面臨嚴重後果。神韻喺澳洲嘅主辦方表示，佢哋喺2月10號收到咗一封中文電子郵件，內容係如果神韻演出繼續進行，安東尼阿爾巴尼斯就會出事。郵件威脅話，如果演出繼續進行，阿爾巴尼斯同所有其他澳洲高級官員嘅人身安全將受到威脅。郵件仲寫到，冇所謂，付得起代價就可以啦，我亦唔勸啦，唔好後悔就得啦。2月22號發送嘅第2封電子郵件，標題為建議停止神韻演出。郵件中寫到，澳洲坎培拉嘅總理府已放置大量硝化甘油炸藥，如果神韻演出一定要進行，咁樣總理府就會被炸成血流成河嘅廢墟。當日澳洲總理阿爾巴尼斯被逼從首都坎培拉嘅官邸緊急疏散，轉移到咗另一處嘅地點。執法部門對坎培拉總理官邸進行咗幾個小時嘅搜查。今年初，英國、韓國同丹麥領導人亦收到咗措辭類似嘅威脅，目的係恐嚇觀眾同演出場地嘅管理人員，但係實際上並冇發生任何事件。中共嘅駐外使團，包括駐澳洲嘅使團，都曾經試圖通過正式信函同演出場地同贊助商接觸，以及暗中向官員施壓等方式阻嚇或阻止神韻演出。中共跨境迫害異見人士嘅行徑震驚澳洲社會，亦招致澳洲各界人士嘅譴責。澳大利亞一國黨聯邦議員巴納比喬伊斯明確表示，喺澳洲以任何形式恐嚇踐行宗教信仰者嘅行為係完全唔可接受嘅。
澳洲法倫大法法學會會長羅時照喺接受採訪時表示，中共跨國迫害呢，你有什麼跟大家說？對，因為今天的話是迫害法輪功27年了嘛。那中共對法輪功的迫害從1999年7月開始到今天一直在持續啊，而且在這27年當中的話，那有無數的法輪功學員被迫害啊，甲己妻離子散，家破人亡啊，還有被活摘器官的。那麼在最近的這2年呢，中共的迫害呢延伸到了海外，越來越嚴重啊。通過這種跨國鎮壓的方式哈，通過利用了西方的媒體啊、西方的法律體制啊，還有炸彈威脅啊，各種各樣的方式啊，來一方面是恐嚇海外的法輪功學員，同時也恐嚇支持法輪功學員的官員啊，然後媒體哈，各種團體，還有普通的民眾吧。那麼這種迫害的話，其實已經是不僅僅是關係到法輪功學員和他們的信仰自由了，這種跨國鎮壓其實已經直接威脅到了像澳洲和其他民主國家的主權和國家安全了。所以呢，我們舉行這樣的活動呢，也是希望呢，澳洲政府和媒體啊，和更多的澳洲民眾能夠關注中共的跨國鎮壓，能夠幫助一起來制止中共的跨國鎮壓對於澳洲這樣自由國家的一個威脅。好，thank you。喺過去27年嘅漫長歲月中，海內外嘅法輪功學院並未喺強權面前退縮呢一場原本中共預期3個月內消滅法輪功嘅鎮壓。佢喺法輪功修煉者和平理性嘅抵制下，演變成咗一場和平反迫害嘅持久戰。喺歷史嘅黑暗時刻，法輪功修煉者以堅定嘅信仰化為不息嘅光芒，與強權展開咗長期嘅精神交戰。法輪功修煉者透過創辦媒體、研發破網軟件，喺街頭與國際社會揭露活體摘取器官等迫害真相，默默咁拆除中共築起嘅謊言高牆。正如歷史所證實嘅，真相自有萬鈞力。呢啲不屈不撓嘅努力，不僅打破咗資訊封鎖，更令到國際社會同廣大民眾逐漸認清呢一場迫害嘅嚴峻性，喚醒咗無數人嘅正義同良知，亦必將戰勝黑暗，迎嚟曙光。